所从事的这个行业来说呢，我觉得也是同样的。主要的这个机会，主要的发展机会呢，其实是来自技术创新，并不来自互联网本身。为什么是这样子？就是互联网呢，在中国过去这20年的发展，其实主要的推动力是人口红利。我创立百度的时候呢，中国互联网网民不到1000万人，今天呢是8亿多人，20年呢高速发展，但是到今天呢，网民的增长速度已经远低于我们 GDP 的增长速度，网民人数3%+的增长，所以呢，靠互联网人口数目的增加来推动这个行业的这个发展，已经是不现实的。上网的时间，每个人平均的上网时间呢，在大概是4到5小时。我们只要想指望每个人每天上网10个小时，也不现实。就是每个人上网时间的这个增长，也是有天花板的。所以呢，就是大家看到，其实主流的互联网公司在过去一年当中，它的利润率都是下降的。甚至有一点零和游戏的这种意思啊，我如果在这儿花了1个小时，在那儿呢可能就花不了那么长时间了。那么增长的动力来自哪？我觉得增长动力就是来自于技术，就是人口红利没有了，但是技术红利其实才刚刚开始，尤其是人工智能技术这几年呢发展非常非常的快，算法呢不断的演进。算力呢越来越便宜，数据积累越来越多，所以我们看到很多新的机会，尤其是 to B 的机会。过去的互联网主要是 to C， 改变就是普通人的生活，